应该是什么？自己拆开。这个打开给大家看看，这是我们金钟奖讲座的盒子。哎呀，里头是空的，麻烦你等一下自己上台，把自己的金钟奖放进去，盖起来，带回家再多一座。空盒子啊，没有。那心灵姐其实之前就有先跟我讲。哦，我知道，没事没事。只是我说我怕我演得不好，的确演得不太好，我自己小尴尬。麻烦你等一下自己上台，把自己的金钟奖放进去，盖起来，带回家再多一座。没有。那心灵姐其实之前就有先跟我讲。哦，我知道，没事没事。不会啊，今年没有，明年还会有啊。啊，明年没有，后年还会有。他家里就他家里还有很多啦，可以拿回去放啊。然后我觉得入围是一种肯定嘛。那我们台湾一直在台湾的影视一直在进步嘛。那相对金钟奖也跟着在进步吧。那我觉得大家应该就是把片拍好，然后每年如果有入围，就一起来开心，跟每个剧组打招呼，然后彼此互相扶持，因为有时候剧组跟剧组之间比较能够理解拍这部片到底有多辛苦，其实因为我们像很多专业跟技术人员是堆叠到的，所以其实大家都知道拍模仿犯是一件很辛苦的事情，那真的不是一个这么容易拍出来的片子，毕竟它有十集，而且它的篇幅这么的广，再加上我们有很多我觉得是之前类型片台湾并没有做出来的东西，我觉得还是有做出成绩，而且在国外的网络平台有非常得到很多肯定，其实我们自己心里是很踏实的。嗯，对。那是刚刚那个盒子到哪里去了？啊，那个外星盒子。其实心怡姐有先跟我讲，我说没问题。哦。只是我说我怕我演得不好，的确演得不太好，我自己小尴尬。盒子已经压烂，气到已经那个了。等一下回收拿去装人家的钱。哪里有所不吃了？他家已经有三个了。对啊，他好像是拿去装那个其他人的奖品。对啊，那个感觉好像是重复使用过很久。那好像是好几年用下来，那种边边角角都刻坏了。毕竟预算还是会掌控的很好。我是吴宗宪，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雄狮欧巴桑陈美宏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就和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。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 ，Happy Birthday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！生日快乐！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